运河起飞这块还得看山航，最近全国多地受台风影响，连续下暴雨、刮大风，在这么恶劣的气象条件下，其他航班都延迟的时候，山航又狗狗睡睡溜上跑道了，并且依旧旱地拔葱式起飞。第三视角看山航在乌云闪电里穿梭，已经够震撼了。第一视角出来更是惊掉下巴。山航接下来为您带来的是豪华灯光秀，之前暴雪沙尘暴照样起飞，一点不带犹豫的，任何极端天气都阻止不了山航要送乘客回家的决心，为人民服务是真被他听进去了。